大主题之下哈，是参访日本文学馆的经验与感想哈。不过开始讲的话是文字的部分，我们先欣赏一下日本的文学馆，然后再绕回来好了哈。我们先把后面的地方好先看一下，在各位的那个13页第几页那里有印很小了，那里摘录了28个文学馆的图案哈。不过这边是彩色的，我把那个其实很简单，寻找日本文学馆非常简单，你只要打你想看哪一个作家的。你不用打网站，你只把汉字打进去哈，一点就可以找到了哈。那日本全国呢，这个刚刚郑医师也说，他看的那本书的时候是600多间哈。那日本有一个叫做文学馆研究会这样的一个组织，民间的哈，网络上他们会有这个网络版上面，目前的话是756间哈，文学馆哈。那个研究会随时在追加，他甚至于哪一个县，有几间哈，所以那个资料我就把它那个是比较大的资料，把它整理成那个表。那个各县市的政府看到这个自己的县文学馆跟人家落差很大，应该会觉得丢脸，赶快加紧脚步哈，那个很有用的哈。好，那我们看看，先浏览一下这些文学馆的外貌哈，有些是我手边没有相片，或是很早以前照的，没有网络的，那我看网站摘录下来，还有些的话是我个人这个放上去的哈。这个是北海道的有岛五郎纪念馆跟井上君纪念馆哈。井上君纪念馆全国有6个地方，好，那这个井上君是北海道的人呐哈，那个旭川，他在旭川，那这边哈是北海道哈这个时候北海道这是北海道，就是北海道是一个跟县同级的，整个北海道没有再分县哈，北海道这个台湾的2倍大，所以北海道政府把这个字打成北海道立的文学馆，这是郑有义师跟太太。在这边他们2个在我把它拖照的一起放进去。那这是我们具体文学馆旅行所以这里面郑医师跟他也都在这里了哈。这个是渡边淳一纪念馆，这边是叫做石川啄木跟土方岁三的这个浪漫馆哈。这个在函馆哈，这个是小樽文学馆，我们这馆没有照起来，只知道里面的入口的地方哈。然后这边是山浦林子纪念馆在雪地，它是用一个在自然那个林木自然，就是说外来树种的一个这个森林里面哈。然后呢，我们再看一下哈，这是石川啄木纪念馆。那石川啄木纪念馆不是别馆而已哈，还有这个他任教过的这个小学哈，然后他跟人家租的这个房子住家哈，都把它迁建到纪念馆的旁边来了。然后呢，当然后面还有诗碑啦哈，等等的歌碑的一大堆哈。那这个是宫泽贤治纪念馆，目前来讲呢，文学馆里面规模最大的我说的规模不是馆舍最大，是它的腹地，因为它已经形成一个旅游景点。台湾的那个旅行团里面呢，它会是一个旅游行程的一个点。为什么呢？因为它的除文学馆之外它这个文学碑啦还有什么呢？他作品里面出现的餐厅三猫料理店什么还有他一篇作品叫做《银河铁道之夜》他就整个馆区做成一个铁道就像银河铁道一样可以体验的，还有星象馆什么全部都进去。好，那这个是太宰治纪念馆，叫西洋馆。西洋馆呢，这旁边呢，这个放大的话我今天没有把它放大的话，这个也是正统的意思，对吧？是那个西洋馆是太宰治的老家那个因为他爸爸很有钱那所以他们在明治时期房子都盖这么大，非常的大，3楼的然后呢，后来战后一阵子当旅馆使用，旅馆呢30几个房间那到后来现在变成那个太宰治纪念馆地方政府把它买下来，然后经营这个变成纪念馆那再来我看一下东京其实单单东京我们的表格上大家可以看到，
东京都大的东京都就有89间文学馆超级恐怖的这个是田端文史纪念村博物馆，因为很多文学作家都住在这一带所以它就弄成一个文史纪念村博物馆，还有四田谷文学馆那还有一个日本近代文学馆，日本最大的文学馆最大的文学馆，可是它名字就叫做日本近代文学馆。可是后来在查很多资料之后，你会想事实上日本没有国立的文学馆，所以我们有我们叫做国立台湾文学馆以前开始叫做国家台湾文学馆，那时候我知道那个某一个政党不容许叫做台湾国家文学馆，因为从台湾放在前面念起来就变成台湾国，所以呢不准用这个名称所以一定变成国立台湾文学馆或是国家台湾文学馆这样子。但是呢，这一想过了，日本近代文学馆不是国立的，是法人，以前叫财团法人，现在叫做公益财团法人。那他们有他们的这种自己的这种方式但是所以日本来讲呢，如果是以政府单位来讲，像北海道立文学、东京都立文学博物馆，就是各县市呢会一定有一个文学馆县政府县立的那不过这很难讲像东京都一个东京都立文学馆没有把它放在这里面那个东京都一年的总预算跟印度全国的总预算还要听说比印度全国的年度总预算还要高一个东京都的预算，所以很吓人那它的文学馆设好，我们现在很快看过去那这个是很有名的神奈川近代文学馆，刚才提到，而且这个就是我们台湾文学馆去那边展览的时候，因为这个我有帮上忙因为那个手册在制作的时候帮忙翻译跟审稿，然后真正展示的时候他们也有那个日本那个希望说我过去，然后我有去，所以这个是正在展出的时候的相片，展出的时候的相片。那可以看得到了台湾文学的魅力有没有？那这边的话是在刚刚的这个神奈川近代文学馆旁边的大佛次郎纪念馆这个是吉川英治纪念馆，然后这边是在山梨县的这个三岛由纪夫纪念馆，这个是这个又错字对不起原来的夏天野文学馆没有想到错字那么多那再来是信州，这个是在中部地方的信州，大家看这是岛崎藤村纪念馆在这里这一棵500年的榉树这岛崎藤村纪念馆，然后再来是决城省纪念馆这个3个都是决城纪念这个入口本馆的地方，还有副馆的地方然后还有金井泽高原文库高原非常的漂亮大家看长野县的文学馆这么厉害都在森林里面那这个是高原文库，是最主要因为金井泽是避暑胜地，那很多作家都会在夏天都会到那边去别墅去那边写作那因此呢，到过金井泽的作家不计其数那这个高原文库呢，大家就是收集金井泽相关的这个作家的这个东西那再来还有有岛五郎金月庵这个金月庵上次我们去的时候就有从旁边绕过所以现在1楼是咖啡厅2楼呢是纪念室，因为是他自杀的地方那这边是三本町纪念馆这个是美术这个是这个不是文学馆，是美术馆，他是一个美术家在日本还算蛮有名的一个西画家那他跟台湾也很有关系我们去的时候才拿出台湾的儿童的这个那个罗大佑办的那个绘画的收藏的很好的这个东西好那快一点的话这个是目前馆舍来讲最大的是什么呢？以前就叫石川近代文学馆，在石川县。馆舍来讲为什么最大？因为他把当时彰显的第4高校的整个校园，所有的教室、所有的建筑全部变成文学馆，然后
石川县有关系的这个作家或者是学术界的人的话，一间教室就展一个作家。那跟石川有关的，你看这个日据时代的高校规模多大啊？那个很大，像我们台北一个小学就可以当台北市政府啦。那高校很大，所以高校的全部高等学就是高中嘛，全部的校舍呢变成近代文学馆。那它现在的名字把它经济网络看的话，起得更大，就是因为不一定是说起文学作家，那另外一半是文学的，一半呢叫做石川近代什么文化馆这样子哈，让它规模更大。那这个是一样在石川县的市政西新纪念馆，这个是我请我的助教帮我照的，在我的相机里面哈。这个是全进化纪念馆，那这个是在新西县的雪国文学碑哈，这个是川端康成的雪国。那后面有一个这个是他写雪国的时候的饭店，已经改建但是还在。那个写雪国的那个房间也保存着，你可以去要住那一间房子，可以去那边参观啊。好，那来看下面哈，这边呢是属于这个山阴地区哈跟沙洋地区的哈，这个是中原一个市的中原纪念馆，哈，这边是小泉八语纪念馆，哈，小泉八语其实外国人哈，那这个跟日本女孩子结婚规划日本，那这边是那个猪九茂纪念馆，在冈山后乐园的旁边哈。那这个是小泉八语的旧居跟纪念馆就连在一起哈。然后还有深楼外的旧居，那旁边下一页是深楼外现在的纪念馆，就在这个旧居的旁边啊。那这个纪念馆非常的大哈，盖的比较慢，其实应该是都10年前左右才盖的嘛哈，是比较慢，但是规模非常的大哈。那都在那个金河野啊，山口县的金河野的地方。那接下来的关西跟基一半岛哈，这个是古崎正一郎纪念馆哈，这个是佐藤春夫纪念馆。佐藤春夫纪念馆跟我还蛮有关系的哈，因为我研究他的东西还有翻译啊等等，所以很多东西也存在他们的。这是佐藤春夫的东京的老家哈。整个这样迁建过来啊，这个树立大社啊，等一下我也想去讲。树立大社是熊野三山的这个，现在其实是这个人类遗产那个文化遗产当中的一个，它就迁建到这个树立大社的这个庙的这个庙场里面去哈，保持他老家的原貌迁建。那这个是南方熊男哈纪念馆哈，南方熊男的话是在伦敦的时候救了孙文的这个日本学者，孙文不是在英国被我们的大使那个被清朝的大使馆把他囚禁嘛哈。那其实，在大英博物馆的时候，孙文就是在大英博物馆呢跟南方熊男认识的，所以南方熊男纪念馆里面有很多孙文的资料。那据说孙文那个后来求救的时候，其实最很重要的管道是南方熊男哈。日本的博物学的大师哈，我们就发现所谓的年菌哈，科学上面发现年菌的人哈，就是南方熊男。那他当然很多著作了哈，这个不是纯文学哈。那再来就是在关西这个是在赤木县的川端康成纪念馆，还有司马辽太郎纪念馆哈，这些都跟台湾很有关系哈，这两个人都来过台湾哈。而且跟台湾文学非常有关系哈。川端康成自杀在台湾变成一个大轰动，然后司马辽太郎跟李登辉总统的这个会谈等等，其实都跟他们相当有关系的。那刚刚前面的佐藤春夫到台湾来旅行，这些都跟台湾文学有很深的关系哈。那再来看一下四国哈，这个是锦福龙文学纪念馆跟24桶映画村哈，拍完电影之后整个保存下来哈。那个24桶是作品小说的名字哈。那再来是正冈子规纪念馆，哇，这个规模超大了哈，45层楼建筑哈。那它的旧居的子规堂哈，那这个是纪念馆对24桶的这个映画村，整个都保留下来哈。
再来的话就是鸟居农场纪念馆哈，鸟居农场的话呢哈，旧馆是在这个云门市的这个云门城的天守阁里面，整个天守阁当它的纪念馆。而现在呢，这个德岛县呢哈，重新盖它的这个德岛哈近代文物馆哈，里面呢一大部分是把鸟居农场纪念馆迁到了这个相片是这样的，其实非常非常的大，规模非常的大，德岛县弄的哈。似乎每个县之间在中间。那鸟居农场大家知道吧？哈，这个考古人类学者哈，在1900年的时候到台湾、到南屿等等哈，考古非常有名的这个考古人学。最近那个原住民委员会在编原住民文学里面呢哈，那也有当他们的那个编辑顾问哈，然后也收录了鸟居农场这个横越这个中央山脉。的一篇文章哈，当做自然书写、自然写作文学的这个一个典范的一篇作品，把它收录进去哈。所以他是考古学家，也是很重要的这个自然书写的文学家哈。那